你看他给老李的信里面，对不对哈？您当时连战逼宫的时候，你就说你感到心寒，那为了连战，你不惜跟宋楚瑜闹翻哦。选省长的时候，你是怎么样为宋楚瑜辅选？如何为他说好话？选总统，你又骂尽宋楚瑜的坏话，对同党同志都这样，我算什么？你哎，他一方面抱怨，一方面又自我安慰，对不对？你对你自己人都这样，我也不过是那，我算什么？对不对？各是塞奶。对不哈，阿哥唔敢玩安尼。他这样啊，就是说这个情节很深。其实他在做八年总统的期间哈，我认为陈水扁是有感同身受的地方，就是说所有他最重视的人，好，以及他这个觉得他很核心，要探讨台湾跟对外的关系的。这些人几乎通通都是老李的朋友，对，都是他朋友。而且这些人不除了跟总统有交情外，也跟李登辉有交情。那他有一种恐惧感，就是当他被抓进去以后，他就开始发现这些人情感上是有依靠，就是李登辉，就大家回去找李登辉，所以他一定要把李登辉干掉了以后，告诉这些人你没有，你没听话，没听相。我觉得他到今天也是这个方法，他是把这个社会他用内斗模式。把大家切割，切割开来以后，大家惶惶不可终日，大家毛毛希望，毛一汤吹的，最后一吹陈总统啊，一切都是陈总统，陈总统，他习惯了，结果这他现在不太习惯，怎么我每天这个苦城，这个土城啊，变苦城啊，就是我现在不晓得怎么办，怎么我只有我一个人在这里呢？你们都到哪里去了呢？那有一天如果去听到说啊。他们都到老李家去纳凉，他心中那个妒恨，这个生气。他还提到一个，就是上次我们讲的扁宋会，阿扁的讲话是，叫我看宋楚瑜嘛，是你叫我去的呢，我嘛给你照镜呢，啊你结果我给改签了一个，他自己都知道不痛不痒的十点协议，你看又要吃宋楚瑜一个豆腐，对不对？这点我要替李登辉讲一下话，这个扁宋会不是只有一次。就说外界我们看到那种公开那种扁宋会，其实不止一次，黄燕有安排，有好几次。所以说你这一方面，你全部要怪在李总统的身上，我觉得说不过去，因为你自己实际上做的事情，跟你表面上的事情是不一样的。那你那几次，不要以为我们都不知道。这个他被好了，他被老李骂到臭头啊，宋楚瑜嘞？对啊，宋楚瑜是被蓝营的阵营骂到臭头哎。我跟你讲哈，给李登辉这封信啊，实际上阿扁是骂李辉骂得很惨。但你可以在他信用破产，为什么？在他这封信里面，以前的话每一个都是大新闻，媒体都会做很大。现在没有理他，他说一个不重要。你的核四停建的时候，李登辉曾影响大法官去影响视线结果，这不得了哎！总统去影响大法官呢，改变视线呢，这个多影响。第二个，他说洪锡昌选副院长的时候，李登辉手抄15个国民党立法委员名单给他，说这几人会叛变。会，我叫他们投洪锡昌，哎，这个事情多严重啊！那在以前一定闹很大的。第三个，他就说那个奉天传跟明德传，说李登辉意思影视他手脚不干净。第四个，说他特别费去打小白球啦、水电开销啊，他提了这么多李登辉的事情，媒体根本没兴趣。因为李登辉总统也已经慢慢失去影响力啦，大家是大家就以前还是因为大家现在对陈水扁啊都爆料哈。打折扣了，打折扣了，大家已经失去什么兴趣了。因为我觉得他写这个信就有点像那个起诉书，因为写了很多嘛，他自己知道他在历史上是一个臭名，所以想办法自己出点书来，可是来这个，可是扣扣，他平衡一下，他写给马英九的信哈，去年10月29日，府内扩大舆情汇报，这个府是总统府哦，您亲自下令收押我，与会人士有人看不下去，偷偷告诉扁办。如遇人不知，除非己莫为。你可不可以讲清楚嘛？欲要人不知，好不好？哈。那如今你达到目的，诚如最后压我的理由之一，我虽已卸任，非为影响力尽失，仍属具相当影响力之人士。他哈提醒一下，您终于可以高枕无忧了，恭喜您。马英九在总统府的扩大舆情汇报上可以亲自下令收押啊，司法是怎么回事？他这个事情他已经讲了不止一次，他真是胡说八道，因为他太不了解马英九，这个跟马英九的性格根本不符嘛。马英九要杀人也不用自己动手吧？对啊，所以他根本就是对这个敌人研究不够彻底。第一个，马英九不会做这个事情；第二个，
就算马英九真的想做，他也不会在扩大舆情汇报上公开下令说。哪像那么笨的啊？他栽赃都不会栽。我知道是马英九很关心说这些洗钱案，当时在八月份的时候，不是那个艾格蒙的那个东西，还有那个瑞士联邦法院曝光之后，其实那时候的马英九非常关心说。这些案子到底抓不抓得了？到底压不压得了陈水扁？嗯，他关心说压不压得了陈水扁。真正的状况是，连府院都搞不清楚瑞士来的这个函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了。嗯，没看过。嗯，这个回到全世界，大多数人没有看过像这种洗钱案这样子的犯天条的文件列成这个样子，列得这么样清楚，而且尽量给，这是真的还假的？什么艾格门报告了什么的，都是真的还假的？搞不清楚啊，搞不清楚，没见过。特侦组放弃上诉的时候，为什么有人要发怒？马英九真的有因为这样的事情而发飙吗？他如果发飙才正常，对不对？对，我是觉得说这个发飙这种状况是谁看到了？那至于说这个有人这个舆情汇报里面有人转述给陈水扁，我想请问一下，转述给扁办，我想请问以那个时候的气氛跟氛围，谁敢往扁办跑？国民党的人谁敢往扁办跑？你能去看，你能去参加那个扩大舆情汇报里面到底有几个人？其实都算得出来啊。阿扁有几个毛病啦？他哦，讯息错误，自己推论的那个次数实在太多了，就像说，哎呀，拿起手抄本说，哎，你去什么见陈云林啊？对，我觉得他自己本身对，当然。写给马英九的信是要告诉马英九说，你不要以为把我压起来就可以掩饰你的懦弱无能，就是他的目的其实就这样。我觉得还有他还没有他的整个情绪，就是说他还是没有办法面对自己被压这件事情。还有我觉得他有一点虚荣心，他意思就是你看吧，我虽然走了，总统府里面还有我的好多人哦，大家还是很喜欢我，很忠于我。也不见得是喜欢，而是告诉你说还是我的人嘛，我还有人，对不对？对。他给胡锦涛干嘛？问胡锦涛。他告诉胡锦涛这一件事情，说我才是你最尊敬的对手。哎呀，马英九太软了，国民党太软了，你只有靠我陈水扁这种对手，你活得才有意义。他这封信主要讲这个。请问一下，山寨版的胡锦涛先生，这封信您看了有什么感想？我敢想啊，好的。胡锦涛讲台语啊，我都跟你讲来都是，我就已经说总书记，你学着点，以后讲台湾话了，那还得刷牌。不过是确实如此哦，就说他写给胡锦涛哦，是应该是说，你看吧，只有我才能够让你觉得玩起来有意思。最后他还写了一封信给自己。我这封信写的不错，平常你讲好，所有的信评论一下，这封信写的最好。好在哪里？好在真正看出自己的问题在哪里，他有看到了。哪一个？你一个一个啊，他那个七点。他说他什么没有宣布台独，没有什么没有宣布台湾独立，举办统独公投，您可以做到，却没有真正做到。这个话就自己批评得很重了。当时讲说做不到就是做不到，记不记得？自欺欺人呢？对啊，他说我如果说得到做得到，我是自欺欺人，对不对？哈，所以他现在告诉我们，你可以做到，却没有真正做到。啊，这个又给后面的人留下一个什么？留下一个想象哦，对不对？往来写赛哦。当时我们办了几次公投，有没有？那个时候很多人，像是甚至国民党，都已经要求啊。就跟陈水扁说，你干脆就办一个统独公投嘛。你敢的话，你就办个统独公投啊。陈水扁敢不敢？不敢，不敢，不敢。所以批评兄，你说他没有跟台湾人民对不起，有，这是您对不起台湾人民的地方。我觉得他最好笑是第二点。他说啊，他不够厚黑。他说他自己不够厚黑，然后他不够厚黑，下面还有你没有列出来。他说谁够厚黑？他说马英九够厚黑。马英九这个。心黑，好，他说这个马英九脸皮厚，心子黑。他说您啊不够狠，心太软，才会被反噬。好，他说这个您的前任总统李登辉，你处处保护他，他就反噬你。然后你后面这个总统黑得要命，脸皮又厚，又反噬你。我是小白兔，这两个大野狼把我吃了。我看这个封信快疯，这第二点快疯掉了，你知道吗？写这个就是厚黑。陈水扁这八年来的实际做的是什么？他是把国民党的经脉斩掉，所以你看那些中兴孤家什么的，那些第二代的小朋友，还有马家，通通投靠他，但是呢，他没有把国民党的经脉斩掉，但是全部又移回到自己来，全部变成他自己的经脉。另外一个就是追讨国民党党产，那个时候不管是哪一台啊，那个时候大家讲到这种国民党党产，大家都不是讲说要追讨吗？他有没有追讨？
他不追讨，不追讨的原因，对，不追讨的原因是什么？要等到留到选举，因为那个时候他已经当上总统了。那当上总统以后，你选举的诉求是什么？我自己在执政啊，你还有什么好诉求？他就是故意不追国民党的党产，留到最后选举的时候作为修眉布。结果你看到最后，你因为你讲了太多次哦，你仔细看他历届的选举哦，除了他当上总统以后，历届的立委也好啦，县长也好。追讨党产都是民进党的主要诉求，党产就是一个厚黑，对，啊，民进党用这么黑心，每一次就是故意说要讨党产，然后就不认真讨，然后选举时候利来利用，对不对？对。国民党脸皮也够厚，每年被人家这样摔，被人家这样讲，他也不认真的把自己党产交出来，这不是一样吗？对啊，没错啊。所以你现在破锅就有烂盖配，刚刚好。所以你说你这个时候陈水扁，你这个时候给你八年最好的时间，你都没有做到，你现在讲这些干什么呢？